你们猜猜，我今天会被雨淋吗？现在看一下这个尿性，只要跑得快，一定不会被雨淋。奥利给，我相信这一点。你好，麻烦请下车熄火，出示下证件。就我们四个噶，还有一个直接在那边。快走！我们要来调车了。右边，好的。哦。这儿我们看见集体嘛，在这。遥望远方，我死。将至啊！你看已经黑色了，赶紧回家。这边太好，这边好黑哦，赶紧回啊！要不然真的。你们相信我今天会被雨淋吗？你们猜。只要跑得快的话，那一定淋得到我。我后悔了，下雨了，跑得再快也会下雨。哇，雨大了。谁说骑得快就不会被雨淋？下雨了。啊是吧，遇事不要慌，遇到下雨先拍个照片看看，还是那雨还怎么拍个照片，有点大，我不知道你们听得到这声音不，我刚刚在路上的时候直接被那个风吹得来一晃一晃，我真是不要滑，这个身份证明的人他已经就是了对吧，多大点事儿是吧。嗨狗子们，下雨了，赶紧回家知道不。祝我好运。好大的雨，越大我感觉。
车依然在冒烟，可以看到，依然在冒烟。我觉得我的鞋现在鞋子里面能倒出水来，我的脚趾全部都泡在水里面了，咋办呀？好大的鱼哟！啊！各位高人，来嘞！